大家好，我是胡子小叔。哎呀，累死了，先坐一会儿。早上有个钓友匆匆忙忙的打电话给我，说胡子叔啊，最近这个深山下面有一条溪流，大花菇出的非常的好，最大的有2斤多，而且还有菌鱼。作为一个资深的钓鱼人，一听到这个消息啊，眼前一亮，飞快的收拾好装备，驱车将近200公里就来到了这里。哎呀，路上还没吃呢。中午也没吃，只能在路上买了几个不知名的干粮。哎呀，随便应付一下吧，也不知道好吃不好吃，有没有钓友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哎呀，空壳的，哎，将就一下吧。我们吃完这顿饭，马上就去找钓点，溪流就在下面了。出发！大家看，这条溪流浅滩，这里全部是花菇跟西林啊，大家看到吗？我看到菌鱼，还有条菌鱼。哇，赶快找钓位！我们刚刚沿着这条溪流走了一大圈。浅滩上面全部是细鳞跟花菇，但是水只有20-30公分，没法钓。我们刚刚找了一个很大片的树林里面的一个小回湾，也是小直流，我感觉那里挺好的，水深大概应该会将近2米多，看不到底。好嘞，我们赶紧把钓位给搭起来。哎，天色也不晚了，出发。溪流的水情呢非常的不稳定，我们故意把钓台搭得高一点，万一有涨水的话也没关系。由于现在是下午3点多了，我们直接上电子漂，我们选用一根丝铅1.8克的米吉江湖的电子漂。这里的水深大概在1.5米到1.7米之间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的钓竿就选用一根4.5米的竞技王环。线组的搭配我们选的比较保守了一点，因为主要的目标鱼还是底层的大花菇，溪流里面的大花菇力道还是非常的猛的，所以搭配一副1.2、0.8的线组。我故意把钓位选择在了这样微走水的地方，因为大花菇就喜欢这样的地形。今天的窝料呢，我们就选择维他米和颗粒相结合，这样的搭配就可以了。我们适量的做了一点窝，不能做的太大。现在开始迅速的打频率，直到有口为止。放下去就有口。大家看，放下去就有口。放下去就来口，开缸鱼，一条小花菇。每一缸放下去都有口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第2条了。哎，电工真的是无处不在啊！这条鱼被电过哎。走吧。来了。
江彩鲤最近被大鲤鱼给跟踪了。这个季节应该是欧江彩鲤出来疯狂索食的季节，最近出来的好多啊！这条还挺大的，你看，漂亮。刚才一直有口打不到，原来是这个鱼。西林啊，大眼睛也来了，哇，太香了！来了，目标鱼，台漂。第二条目标鱼来了啊，花菇。我们看看接下来会不会有更大的出现巨型花菇。双飞，这个浮标的口出的好清晰啊！有条金鱼在对面那个大石头那里跳起来。现在呢，又已经到了傍晚的5点半了。我们这将近2个小时啊，口太多了。我们看看傍晚时节跟晚上会不会有意外的收获哦？能不能收获大花菇跟大金鱼？来大鱼啦！小根细线刺鱼它不痛，所以不挣扎。这条鱼好大哦！看见人开始发力。0.8的线啊，要顺着鱼的力气溜。还挺漂亮的，你看，大嘴巴。哎呀，但是你不是我的目标鱼啊！目标鱼又来了啊，花菇。往上一拔就一个着，全部是目标鱼，只要有口就是目标鱼。来了，大的来了。先不开头灯，开头灯怕发力啊。还有点力气啊。哎呀，又是这个鱼，又是欧江彩鲤。我以为是大花菇呢。哎呀，你是不是我的目标鱼啊？你怎么过来吃呢？你看这个钩这么小，你不是我的目标鱼啊！不要过来了，好不好？
来了。又是这个鱼，又是你，又是你，你不要过来好不好？不要来捣窝。大眼睛也来了，大眼睛。哎呦，有个蜘蛛网从我的身上爬到我旁边的雨伞上面去，吓我一大跳啊！来了，目标鱼终于来了。哇，目标鱼终于来了，10点钟才开口。来了，应该又是花菇。又是花菇，但是个头不大。又来了，应该是目标鱼。是大鲫鱼啊！朋友们，现在呢已经到了晚上的11点半了。晚上的话口不是很好，陆陆续续的话我们只钓了一些小目标鱼，大目标鱼还没有出现。我们刚刚打了一个窝，明天早上早点过来看一下，会不会出现真正的大 boss 大目标鱼。好嘞，我们先去睡觉了，朋友们，明天早上见。我们经过这片草地，看见了地上有好多蟋蟀哦，好多蟋蟀哦。我们抓一点过去，明天钓金鱼用。会放到瓶子里面，这么多应该够用了。走，我们明天见。大家好，现在是早上6点10分，原因是前面一直在下大雨，刚刚雨小了。我们现在就过去看一下我们昨天晚上打的隔夜窝，今天早上会不会有奇迹发生？我们开启新的一天，出发！大家看，我们为了拍这么一个非常美丽的长镜头，我们得走路15分钟，从溪流的那边一直绕到对面的山坡上面，然后把摄像头支到对面去，才能拍到这么美丽的镜头。大家有看到我的支架吗？摄像头吗？要绕一大圈。今天有点麻烦了，水流太大了。哎呦，这个水流！瞎猫遇到死耗子钓上来的。早上的开缸鱼啊，哎呀，这流速真的是不给一点机会啊！大家看，缸子在这里，浮漂在那里。我
我就准备在这里打个窝，这边的话，我的右手边水流稳定一点。我们现在终于把钓位挪到我右手边的这个缓流区了啊！不知道这次搬迁是正确的呢，还是错误的呢？钓鱼人只要心中有想法了，必须做了先再说。每位钓鱼人的想法是不是都是这样子的呢？我们继续。大家看这里的蚊子，哦哟，耳朵被叮成猪耳朵了。你看脸上，那一个一个包被叮的。哦哟。哎，新钓位还在找底，就上了一条小花菇了，毛到的。看来鱼情不错哎。又来了。这个新钓位刚找好底，饵料第一颗放下去就来一口。这条花菇还可以啊。哦呦，这个地方太恐怖了！这个什么东西啊，跑到我的裤子上？啊呀！这个是不是保护动物啊？万一伤害它的话，不行哎。哎呀，你看，这种鱼在闹，这下子有点麻烦了。水流好像又小嘞，钓鱼人又有想法了。啊！我就是个混蛋啊！刚才那边水流小了，不搬过来嘛心不死，搬了嘛又后悔，现在又想搬回去了。哎呀！真的是一个混蛋啊！又想搬回去了。钓友们，我又回来原来的位置了。这下就是王母娘娘过来赶我也不走了，搞不动了。花菇来了，花菇。这个双飞有点水平吧，一条花菇，一条细鳞。大花菇。这花菇还可以吧，挺漂亮的。叫你爷爷来。又是花菇，功夫不负有心人啊！来大鱼了！哎，还打桩的在那里啊！好大的鱼哦！这0.8的极限难搞啊！
把失手绳先拿出来，怕拉不住啊。还没挂好，10几斤的超级大鱼呀、搞不住，哎呀，切掉了。哎，又脱钩了。花菇越钓越大嘞。完蛋了，挂铅底。尖坠挂底了，主线被拉断了。朋友们啊，在溪流里面做钓呢，最怕的就是铅坠挂底。刚刚我们把主线给挂断掉了，现在呢已经也是下午2点多了，我们也不准备换线组了，所以呢这次游钓我们到这里只能先结束了。纯野钓真的是太不容易了，我们要忍受虫子的叮咬、恶劣天气的侵扰，有时候还要面对没有口食的煎熬，制作一个合格的视频呢，比大家视频里看到的艰辛太多了。好嘞，我们最后来看一下渔获。我们的目标鱼大花菇到最后没有钓到，钓了一点小花菇。鲫鱼品种还是挺多的，欧江彩鲤。哎呀，我们把西鱼给带回家，西鱼活不了了。我们把稻花鱼给放掉，回去吧。我们把这一盘带回家尝尝，其他的都放流了。朋友们，最后还是那句老话，垂钓结束，带走垃圾，路上注意安全，开车慢一点。我们下期再见，再见。